我来更新喽，欢迎大家收看不到200斤微胖宝妈送宝宝去上学，在家快乐吃喝的日常 vlog。大家早上好呀，我们要去上学喽，把我闺女送走，我来吃个小蛋糕吧。这个是板栗的小蛋糕，我还点了一个大蛋挞。这个小蛋糕我昨天就已经买了，但是我闺女咳嗽不能给她吃。这个蛋挞到家还是热乎的呢，外面的皮特别酥脆，它里面的内馅蛋奶味特别浓郁，蛋挞的甜味和奶香相交在一起，有一种特别温馨的感觉。本来这个蛋糕我是买的板栗味的，但是那个老板说没有板栗了，外面就给我放的这个碧根果，还有那个是叫啥果我给忘了，它连这个奶油都是那种坚果的香气。像坚果的话，我是比较喜欢吃这种碧根果的，因为它嚼起来是比较香的。里面的夹心是奥利奥，这个奥利奥是很酥脆的那一种。在家休息了一会儿，我老公带我出来赶集了。我今天特别想吃集上的这个米线还有菜煎饼。这个米线是那个老板给我放的醋，里面的醋真的是我觉得得放了半碗。这个辣椒也放了好多，就是酸辣的。它这个米线是属于那种不粗不细的。这个是我在对面做的菜煎饼，我让他给我放了4勺辣椒，然后我说的时候那个老板都惊呆了。但是我真的是比较能吃辣的，菜煎饼不放辣椒真的不太好吃。作为山东人的我真的不能拒绝这种菜煎饼，我不太喜欢吃脆的，我就喜欢吃这种油乎乎的。这碗麻辣米线的这个鲜香真的深入我的骨髓，虽然外面35、6度的高温，但是我吃起来这个真的是爽。在集上就逛了一会儿，赶紧回家。这个油泼面是我在路边买的，然后又买了2个武大郎烧饼。这个又是我最喜欢吃的武大郎烧饼，上面满满的酱料。它的饼就是那种很薄，但是很软又有韧劲的那一种，你嚼在嘴里它是油滋滋的，而且它上面的这个肉酱吃起来就特别鲜甜，不愧是我上学的时候也爱吃的一个东西。这个油泼面它是以鲜香麻辣为主的，里面有我超爱吃的豆芽。这个面条是用那种高筋面粉抻的。这个是我刚才上楼的时候买的柠檬无骨鸡爪。像吃这个鸡爪的话，我不太喜欢在网上买，我感觉网上的不太新鲜，我就喜欢在他店里买，吃起来脆脆的，它就是现做的。吃的稍微有一点咸了，来一个酱多多吧。这个酱多多它里面是蛋糕体的，它的口感就是甜而不腻，入口即化的感觉。蛋糕体的酱多多的话，吃起来是比较柔软的，而且口感特别细腻，里面还加了肉松，所以吃起来是那种咸咸甜的。吃了一点甜的，再吃这个油泼面的话，会感觉更加的美味。我感觉吃饭最美味的方式就是咸甜结合。今天怎么能少得了鸭血粉丝呢？这个是我买的一份豆芽饼，特辣的。幸好这个豆芽饼外面的这个饼稍微大一点，要不然里面的菜真的包不住。里面我放了海带，还有豆芽，还有一点宽粉。这个鸭血粉丝它的香味我该怎么形容呢？就跟你在烤鸭店外面闻到的那个香味是差不多的。然后它里面的这个粉条的话是那种弹弹滑滑的。
这是一个爆浆鸡排，我记得我之前吃的时候里面是那种拉丝的白芝士，现在我点的时候它里面竟然不拉丝了，就是那种融化的芝士是黄的，吃起来芝士味的话更浓，但是太热了。来一个脱骨猪蹄吧，里面我还炖的这个牛蹄筋儿。我点了一个菠萝米饭当主食，好久没有吃这个菠萝米饭了。它里面是那种糯米，这个猪蹄儿真的让我炖的特别软烂。无论是什么肉，我最喜欢吃的就是这种酱炖型的。它外面的这个猪皮炖的焦黏，里面还有特别筋道的猪蹄筋儿。像这种炖猪蹄，我觉得最下饭了。其实我很久之前就刷到别人吃这个酸辣海蜇，我都没买过，前2天就忍不住买了。吃起来就是咯吱咯吱的，酸酸甜甜，挺好吃的，特别的清爽开胃。我又买了一个肉夹馍，这个肉夹馍我已经买了好一会儿了，它里面的肉汁都已经渗透到外面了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拜拜。